忍不住亲吻你，我什么都知道了，对不起。其实你没有把账本交给老姜，也没有不告而别。对不起，你是为了保护我，才让自己失忆了。我根本就不想听到对不起，我想要听到你说的是，我爱你。我爱你，我爱你，我爱你，我爱你。